凌波，把人带上来。是谁让你教唆秀娘，污蔑徐家的？是乔夫人给了我百两银子，让我去。 挑唆灾民，酒后闹事，还有那些高价购买绣品的人，也是乔夫人，为的是凭借此事毁掉徐家的清誉，然后推到徐夫人的头上，这样徐夫人就再也无法翻身了。原来这一切都是你做的。 带进来。说吧。当初在别院的时候，是乔姨娘塞给我银子，让我想办法支开夫人身边的贴身侍卫，然后找机会下手。还有，害准哥染病的小狗。 你简直是无法无天！没错，是我做的，全都是我做的。侯爷、太夫人，该如何处置乔姨娘，请吩咐。侯爷，你来决定吧。 萧莲坊毒害元娘，以致她滑胎病重而死，又多次陷害十一娘，罪孽深重，百身莫赎。依照家规，杖责三世后，送入农庄，待罚修刑，此生不得回京。